头条娱乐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徐卫洲。睡前我为大家读一首诗，祝大家七夕快乐，爱情甜蜜。致向书，舒婷。我如果爱你，绝不像攀援的凌霄花，借你的高枝炫耀自己。我如果爱你，绝不像痴情的鸟儿，为绿荫重复单调的歌曲。我如果爱你，晚安。